灵魂家人们，我是优妮老师，又到了我们的心灵指引周课的时间了。时序呢，进入的是10月8号到10月14号，就是10月份的第2周了。那在这一周里面呢，在台湾的朋友们，我们会碰到所谓的连续假期。那我觉得呢，连续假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些关键的时刻啊。那你在这连续假期当中，你为自己安排了哪些活动，或者是安排了哪些事项要去完成呢？希望你所安排的这些事情呢，都是会让你呢朝向这个 up， 就是能够扬升、能够转化的方向去。所以在这时候呢，我们的心灵指引周课应该是有关键性的这个起作用的时候啊。那这一周呢，同样的，我们依然还是呢，依循着10月份我们的小帮手，也是我们重要的心灵的这个辅助工具，就是 Wisdom of the Oracle Divination Card 呢，来为我们抽出在我们的 PANS， 也就是 Physical 身体，还有 Emotional 的情绪情感，或者是 mental 的心智思考的部分，以及最重要的 society 或者是所谓的 spiritual， 在我们的灵性或关系上面呢，所要给大家提的一些重要的一些关键字的提醒大家哦。因为呢，这副卡它是有正逆位的，所以呢，在不同的这个正或逆位的位置上面，会产生一些不同的作用或者是效应。那在身体上或者在我们的物质层面的第一张牌呢，我们会看到的是这一张牌，有没有点熟悉呢？没错，它在我们的心灵指引周课上一周当中呢，也是出现过的哦，出现在同样的是在过去，也就是在已经形成的阶段当中。但是在这一周呢，我们看到的是它出现的同样是逆位，而且呢是在我们的身体或者是物质的层面。那意思是说呢，其实你可能有一些呢已经卡了很久，然后已经呢处理了很久，像是在西洋棋这个打仗的这种抗争呢，已经卡了很久的这种所谓的味道在里面。那逆位牌显示说呢，你这个抗争有点无谓，有点浪费时间，有一点点呢没有办法是让自己好好过。所以呢，当你一直呢执着或者是抓住某些事情不愿放手的时候呢，那你就会发现呢，你其实身体是紧张的，生活是紧张的。在这种紧绷的状态之下呢，你当然非常的难放松。可是呢，这个所谓紧张的状态呢，它的关键字叫做 not for you。也就是说呢，你其实呢这个紧张或者是你想要得到的东西，其实不见得是你应该得到或者是应该去追求，或者其实根本就是你不需要的。所以呢，在这个假期的当中呢，可能要建议你多去放松一下自己的身体，多去呢放松一下自己的生活。你可能可以去运动啊，或者是出外去踏踏青啊，或者呢你可以去做一些呢伸展你身心舒缓的一些事情帮助你可以从这个紧绷跟卡紧跟没有办法放的状态里面放松开来。当你放松开来的时候，你才会真的看清楚，有一些抗争或有一些这种所谓的这种 fighting 的过程呢，是浪费力气的，不需要把力气放在这些呢会浪费你时间或浪费你精力的事情上，多做一些对自己的身心舒展有用的事情，可能会是比较好的。放松可能是一切的开始哦。然后在身体层面结束之后呢，我们看到的是在情绪或情感层面的周课指引你会看到这张牌非常的美丽那这张牌呢是48号的牌，它上面呢有象征丰盛、象征美好的5色旗帜。那你会看到呢，有一个类似像舞台的柱子，有一个类似像芭蕾琳娜的这个精灵一样的角色，翅膀是展开的，双手是向上的，头是向上看的，而且还会看到非常多象征丰盛的5芒星。因此这张牌它的关键字叫做 posit， 意思就是说呢，你已经准备好了。
这个准备好是一种呢充满的、圆满的、平衡的状态。正如同一个演员要演出，在上台以前呢，他应该是所有的技能、所有的台词、所有的能力、所有的情绪跟能量状态呢，都是准备好的。所以呢，这一周里面就显示说，你的情绪状况呢，你其实是在一个非常稳定的状态之下，稳定到你很了解自己的能力所在，你也很清楚自己熟练的技巧该怎么运用，同时你拥有所有的资源，包括周边的一些人跟一些事物呢，都是支持你去发挥的，也都是呢赞赏你的能力的。那因此呢，你在充分的自信，而且充分的被信任的状态之下，你的情绪是平衡的，你的情感呢也是有流动，但也是平衡的。在这种情绪情感平衡的状态之下，你就可以呢摆出最好的姿势，然后做出最好的表现。我觉得呢，这是在这一周里面相当好的一张牌，提醒你们说呢，即使是在假期，或者是在我们认为是转化的时刻里面，你都能够维持一种呢准备好了的平衡状态，然后可以呢乘着浪前进，或乘着能量流前进，而且你知道你一定会做出最好的表现，同时你也会做出最让人赞赏的演出。这是在我们情绪里面的这张很重要的关键牌。换言之呢，现在此时这一周就是你最好的时刻，请你一定要好好的把握，好好的发挥。然后进入的是我们的心智的状态，心智的状态非常有趣哦，它是一个逆位的牌，而这张逆位的牌呢，其实跟我们刚才的这张正位的牌呢，是有一点点异曲同工的效果，看起来是不是很像呢？让我翻转一下哦。这张牌的正位的时候，你会发现同样都有五色的旗帜，同样都有女性的角色，同样都是单独站在一个好像高塔上的位置。只不过呢，我们原先的情绪是准备好了，在一个最好的舞台、最佳的时刻上面，但是在我们心智的部分，它是一个反过来的状况。你会看到呢，这上面原来呢应该是一个顶座的地方，它是一个最好的基底，而这个女士呢，她站着，但好像呢只有向上看，没有注意到在她底下的基底发生了什么事。关键字在告诉你说叫做 building blocks， 意思它就是一个逆位牌。这个逆位牌是在告诉我们说呢，其实你会看到，如果说呢，我们可能觉得这个房子盖上来了，一层一层地基盖上来了，它应该是房子要盖好了，要水到渠成的时候，应该是所有事情可以大功告成的时候。但是它以逆位的方式，在这种你心智跟意识上的提醒你什么呢？提醒你说，也许你认为已经建立好的基础上面，有产生了一些你不知道或者是你没注意到的裂痕，而这些裂痕呢，可能会影响你长久以来一直在进行的、在思索的、在规划的一些事情。比如说呢，你有可能会发现呢，你持续在进行的事情当中呢，有一些价值观你改变了，或者是呢，你持续在奠基这个基础的过程当中呢，你有一些不合时宜的一些期待，或者是不合时宜的一些做法，这时候应该是要放掉的。可是呢，你可能处于逆位的状态，也就是你一直没有放掉这些部分，甚至你可能有一些刻意忽略，或者是不想去看的状态。所以这张牌在告诉你说，既然你事情已经在进行了，你也期待它可以有所成长并完成，那你就要去意识上面的去关注到，去注意到有没有哪一些 signal， 有没有哪些信号，或是有没有哪些呢讯息，甚至呢可能会造成某些不好的影响或坏的影响的这些东西，是不是早就已经出现在提醒你，但是呢你刻意不去看。所以你在这一周里面呢，可能要重新的去省思一下，给自己一个在心智上面更好的洞察跟审视的能力，然后去看清楚你现在所处的局势。或许呢，并不是你的方向错误，只是你可能必须要再更上一层楼。那怎么样在已经打好的基础上，去修复那些小小的裂痕，帮助你的成就，
或是帮助你想要达到的结果呢，可以呢更提升，而且会有一个更圆满的状态。那这2张牌非常的有趣哦，它们呢除了样子长得很像，色调很像，他们的号码也很有趣。一个呢是来自于这个准备好了的48，一个呢是来自于要去看清楚底下裂痕的28。这8的意思都有一种完整的、丰盛的会得到的状态，只不过呢28跟48就表示阶段性的不同。所以呢在28的过程当中，表示你有可能你所准备好的地基是为了下一个更好的阶段里面要去做的一个跃进的这个底盘，所以你必须要看清楚你的底盘是不是做得更好了。但是在我们的情绪上的48呢，其实表示所有东西都准备好了，你可以在情感上面做一个比较完整的大跃进。那最后呢，在我们的灵性跟关系上面呢，这张牌其实是我非常喜欢的，在这副牌里面啊，你会看到的是一个房子，但是这房子呢，很像是一个路灯的吊饰。然后呢，这个房子果然是光亮的，而且从里面透出光来，所以它所立的地方虽然是一个已经像是黄昏，月亮甚至都已经跑出来的时刻点，但是你还是会感觉到一种温暖，一种温馨，一种安全的感觉。关键字也在告诉你，在灵性的课题或者是在关系的课题上面 ，No place like home， 就是没有一个地方比家会让你更觉得安全跟温馨的了。但是这张牌的家呢，它很有趣，它有可能真的是你建构出来的一个重要的家，它也有可能是你觉得很有归属感或安全感的一个空间，甚至呢有可能呢是你身边周遭的关系，也就是你的亲情、你的友情、你的爱情，甚至你跟呢所谓的灵性高我或天使指导灵等等的这个大爱的这种感情呢，都属于一个在这个家的范围里面。也就是说，你可能可以在这一周里面，在你的关系或在灵性功课上面，你可能可以找到一种回到家的感觉，而且这个家呢是一个你真正觉得它是你自己的家，是很有归属感，而在这个家里面呢，你会很自在，你会很有信心，你会觉得自己是被爱支持着，而且呢，你是可以充满爱的去做任何你想做的事情的。所以呢，综合这一周的4张牌，第一张逆位的身体的功课牌，第2张呢是我们正位的所谓情绪的功课牌，第3张呢是我们心智但是是逆位的提醒的功课牌，第4张告诉你所有的安全感跟灵性呢都要回到像有自己家一样的感觉。所以其实在这一周里面，也许利用我们连续假期的关键这一周，你可以在这4个部分上面去做好该注意的功课，做好你被提醒的事情。那如果是好的事情，比如说你的情绪能量是很好的，或者是呢你在归属感跟安全感上面是获得满足的时候，请珍惜这个美好的能量，让这个美好的能量呢可以呢丰富你自己跟圆满你自己，然后去度过那个相对在比较所谓的负向或者是需要去预防以及被提醒的部分，然后你就会发现这个假期接下来的这一周，你可能可以过得非常的有意义，也过得非常的有力量。这才是佑仪老师很诚心的要跟大家一起共振，一起起效果的心灵指引周课哦。祝福你可以在这一周里面，在我们的身体、情绪、心智跟灵性关系上面都有一个非常圆满的转化与提升。